Hello，大家好，这里是阿伦才的生活。今天呢，要跟大家介绍一个比较特别的产品哦，是一个，大家看一看吧。嗯，是一个包包吗？但是大家有没有留意到一些细节呢？上面写的什么呢？DJI Power 一千哦。上面呢也有一个美美的 d j i 标志。难道是阿伦才今天要跟大家开箱？ 一个包包吗？然后看一下这个非常精美的一个包包，非常非常精致的一个材料。刚才还用湿湿的布啊擦了一下，因为放了一段时间有些灰尘了。看么整个包包呢其实是防水的。 好，就不跟大家卖关子了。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呢，就是这个 DJI 的 Power 一千，它是一个什么呢？Power Station 哦。好，就是我们露营人常常大家都心心念念的一个，怎么说呢？一个电箱吧，储电箱，可以为我们露营的时候，为很多的一些小小的电器做一个供电哦。大家看到吗？这个 DJI 的 Power 一千。 造型是非常酷的哦，而且如果在促销期间购买的话，还会得到这一个免费、非常非常精致的这一个啊，Power Station 的这一个专属的包包。好，我们现在把它打开来看一看吧。 这个呢，就是 DJI 的 Power 一前的这个 Power Station 哦，是非常非常有分量的，啊，没记错的话大概是十三公斤这样子的一个重量。好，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整个这个啊电箱的这个构造。后面呢，就是一个非常简洁，具有一个 DJI 非常亮眼的一个标志。好，啊、嗯，这里呢，就是它的这个。 所谓个这样子的一个散热的出风口啊，跟这些啊安全标志跟这个规格等等。好，另外一边呢，这边就多了两个孔。好，前面呢就是它的这个整个使用的这个版面咯。我们可以看得到有很多跟啊一般的这个 power station 不一样的地方。 好，首先呢，这个是 AC 的这一个输出口，大家可以看到吗？这并不是本地马来西亚的输出口，因为这个是阿伦才直接从淘宝买的，所以是比较啊中国的这样子的一个输出口。但是呢，只要只要通过一个简单的一个转接头呢，其实就可以做到啊跟马来西亚的一种无缝的连接。好，有两个呃、啊 二十四瓦的这个 Type A 的这个输出，跟两个好一百四十瓦、一百四十瓦的这样子的一个 Type C 的输出啊，所以都是非常快充的这样子一个输出口。好，所以是两个 A C 跟四个这种 U S B 的。 好，这里呢可以看到一千两百瓦跟六百瓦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可以选择输入，就是我们为这个啊 power station 充电的时候它的速度、嗯，它可以高达一千两百瓦，是非常快的一个速度。嗯，这个六百瓦，所以说呢一千两百瓦的话，应该是在一个小时左右就可以把整个这个一起一度电的这一个啊 power station 给充满了。好，这个就是充电口的这样子的一个插座。 所以呢，它都有这样子的一个小小的一个盖子把它盖起来。好至于这两个呢是什么呢？叫做 SCSDC 的这样子的一个充电口。所以呢，它啊，就像大疆呢，它会售卖各种不同的这个啊线材，所、就、以、是、说可以通过这种所谓的 SCD 口来达到对各种不同特别器材的一个快充这样子的一个作用。所以它的扩展性也是啊在那里的？嗯。 就比如说阿伦才这一次购买的呢，他就附送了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线材，就是用这个 S D C 接口把它弄成一个就是啊、呃、车载的那种点烟孔的一个充电的方式啊，比如说有很多露营用的那种啊冰箱呢啊都是用这种车载的这种点烟孔做充电的啊，所以就可以通过这个 S C D 的这个连接呢就可以达到。啊 啊，把这个车载充电孔放上去的这个目的了。好，好，其实一开，啊，一看到，怎么说呢？就是说，它这整个整个整体的外形呢是非常的硬，非常的就是那一种呃男性气概的那种感觉，非常的坚挺，非常的结实。哦，材料用料方面呢都是非常的好的。 好，首先呢，让我们来看一看充电的情况吧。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充电线呢 <coughs>。好，充电线呢，插头也是这样的，是中国式的这样子一个插头，就通过一个小小的转换器，嗯、然后呢，再从这里呢把它插入。嗯，接好了后，我们就可以开始充电了。 好，在没打开这个主机的情况下，开电会怎么样呢？哦，看到吗？它启动的这一个啊，就是大疆特别的一个声音。好，其实一收到这一个产品呢，它的那个电量呢是有五十 percent 哦，现在被我用到了，只剩下十八个 percent。好，现在开启的呢是这个所谓的六百瓦。 六百瓦的这样子一个充电速度，看到吗？这里呢就去到了大概五百七十八。所以呢，这个啊界面呢，其实就可以看到什么呢？啊，这个就是充电的模式啊，这、就是一个属于比较安全充电模式，就是慢充六百瓦。然后这里呢就可以显示呢，就是充满的这个速度。所以按照六百瓦的速度呢，大概要九十五分钟就可以充满。 嗯，这个就是实时的这个啊、呃，输入的这个瓦数，现在是五百八十左右。好，所以这个呢显示的界面呢大概是这样哦，所以我们也可以来看一看，就是当它在充电的时候有一个输出的话，会有怎么样的显示呢？好，我们来试试看。好，这个是带黑的这样子的一个接口，我们把它接到一个小小的这样子的一个录音风扇上上面。 看一下会是一个怎样的画面呢？好，我们现在开启。好，大家可以看到吗？就是这种小小的录音风扇，其实它的耗电量是非常非常低的，只有一瓦的这样子的一个电量哦。好，我再把它变二号呢，就变成两瓦这样子的一个输出。 三号呢就变成四瓦。好，这个啊、呃，这个 power station 呢，其实它的总电量呢是一千零二十四瓦时，就是一零二四 Wh。好，嗯、呃，可能很多啊、呃，新手呢就不太了解这一些数字到底代表什么意义。好，这里阿伦才也大概跟大家做一个小小的解说。 好，你看，比如说现在我们把这个啊露营的风扇开启，在一号的这样子的一个速度下呢，它的输出呢是一瓦，好、啊、一瓦，然后呢这个电箱呢是一零二四瓦小时，好就是说呢这个小小的风扇呢，在一个小时，一个小时使用一个小时将会消耗一个瓦。 一一瓦小时这样子的一个电量，所以呢，一零二四瓦小时呢，就能就是说明呢，这个电箱能够提供这个小小的风扇长长达一千零二十四个小时这样子的用电量哦，嗯，所以这个大概就是它的意思啦。 那我们现在再测试一下别的，啊、呃，比如说呢，这个呢是阿伦才特地为露营买的这个比较啊小功率的这样子的一个吹风筒，这里呢标记呢是三百个瓦，三百 W，这样子的一个用电量。好，我们把它插进去，看看一下实际的用电量会是多少呢？好，我们来开启一下这个吹风筒。好，首先。 第一个是纯吹风的情况呢，是一百七十瓦，就是没有任何的温度的。好，第二个呢，就是比较低的风量，但是呢是有这个温温暖温有这个热度的，大概消耗两百六十、两百七十瓦。好，如果是大风再加上有温度的这个热量呢，可以看得到呢是五百多瓦。 好，就以刚才那个啊，比如说五百可能五百一十二瓦，这样可能比较容易做一个计算。啊，就是说这一个呃，这一、个啊这个什么吹风筒呢，就是连续使用一个小时呢，它将会消耗五百一十二瓦小时这样子的一个电量。所以说呢，如果使用这个啊吹风筒的话，其实这一个 Power Station 呢，其实只能够为它供应长达只是两个小时。 能供应两个小时这样子的一个电量哦，啊，所以说你看它体积这么大个，但是当它碰到耗电量比较大的，像这种吹风筒啊，或者是那一些啊需要加热水啊，比如说饭煲啊，或者是加热的这样子的一个电器呢，它的耗电量就会非常的巨大哦。虽然它个体。 体积这么大，但是只能为这一个小小的吹风筒提供只有两个小时的电量，就会把所有的电给消耗到完喽，所以是非常非常的耗电的。所以呢，在录音的时候，其实大家也要注意哦，这些耗电量很大的的这些小电器呢，其实就不太适合使用，就除非你有一个非常方便的一个充电的地方，可以让你快速的再把这些 Power Station 充满电啊，这样的话你就可以尽情的使用。 但是如果在没有任何的电源的情况下呢，啊，大家都要做一些计算哦，避免啊在录音一到一半的时候就没电的情况发生。好，我们来看一看这个充电模式呢，刚才不是说有两个嘛？所以我们现在把它调到一千两百的话，我们来看一下会是一个怎么样的变化呢？嗯，所以可以看到吗？其实这个电，这个充电的这个速速度呢，输入呢就马上变大了，就接近一千两百瓦这样子的一个情况。 好，这个时间呢，你可以看到啊，也相应起了一个变化，就大概只要四十五分钟呢，就可以把它充满电哦。嗯，所以从刚刚一开始呢，二十八，现在已经变成二十八这样子一个电量了。嗯嗯,嗯，但其实啊，所有的这些充电的这些电池呢，都有这样子的一个说明，就是说，嗯、尽可能的话就使用。 比较低速率的这样子的一个充电法啊，这样的话对于整个啊电池的耐用程度呢，将会啊得到更好的一个保障哦。好，咳咳这里再跟大家说一下啊，所以它的总电量是呢是一零二四瓦小时。好，所以很多人也会在想，诶，是不是跟 Power Bank 一样，这、那个 Milli N H 这个 Milli N H 这样子的一个 Converter 到底是这样呢？等一下呢，会把那个公式呢放在这。 放在啊荧幕那里给大家参考一下。好，其实呢，主要就看每一个小小的这些录音啊用品的这样子的，还有一个耗电量，我们就可以做一个计算，到底哦。比如说，现在我插入这个 C to C 这样子的一个充电线，接上我的电话，看一下是一个怎样的情况。 好，已经接上了这个华为的电话呢。这里显示呢是超级快充咯。好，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输出呢会到多少呢？嗯，那嘛？其实也只是一个十二瓦的，十三、十四、十五，可能是到十八瓦这样子一个输出吧。哦，还更高啊，嗯，所以在稳定在这个二十瓦的这样子的一个输出咯。 后、啊、这里是显示正在超级快充这样子的一个画面，嗯，所以呢，其实使用这种啊 power station 就不能用我们平时的那种 power bank，多少 mAh 这样子的一个算法了。好，总之呢，实时它的输出呢是二十瓦，嗯，就说明呢一零二四除以二十、啊，可能大概就是五十。 五十一次，好，就是说呢，这个 power station 可以为这个电话啊，长达就是充，这样子这样子一直不断的充电，达到五十一个小时哦。那个电话当然也会充满的吧？对，可能一个小时不到就充满了，啊，就是说它可以为这个电话做五十一次这样子的一个充电，对吗？ 好，如果按照像一般电话四千 mAh 这样子的一个电池容量的话，呃，其实也就说明这个啊、呃、电箱呢，大概就有四千乘五十、四五、二十，大概是二十万这样，二十万 mAh 这样子的一个电量了。嗯，这个是给大家做一个比较啊一个形形象化的一个解说。其实最主要呢，就是看那一个呃 voltage voltage 这个 v。 等这个量来做，来可以判断到底就是这两个 mAh 跟这个 Wh 它这样子的一个转换了。好，其实这个大疆的这个电箱呢，其实有一个非常亮眼的地方呢，其实它所发出的噪音是非常非常小的，几乎你几乎都不察觉到它有。 任何的这样子的一个声音，所以你看到吗？这里是它的散热孔，可以隐隐约约听到一些这个风扇的声音，但是它并不是那种非常明显、非常刺耳的这个的声音，所以你不去注意的话，几乎都发现不到任何的一个声音。好，我们现在在开启这个吹风口，嗯，所以大家可以看得到，哦，其实它这个充电的这个数值呢，也会随着你耗电的那个。 这个大量的话做一个调整哦，像刚才是六百瓦，就是在开启这个吹风筒过后呢，它就自动升到七百多瓦了。嗯，它就可能就要确保就是输入的这个电量啊，永远多过这个输出的这样子的一个电量。嗯，好，其实这个大疆的这个电箱呢，就是能够正平稳的输出两千两百瓦这样子的一个电量哦。啊，所以对平时的像那种热水器啊，就是煮水器啊。 或者是家用的这个，嗯，家用的这个吹风筒呢，都是能够 support 得到的，啊，但是就像刚才我说的，这些耗电量非常巨大的，可能在一个小时内就把你的电箱给耗尽了，这样就没有太大的意义了，对吗？好，但是它的 spec 呢，就是说它可以稳定提供两千两百瓦这样子的一个功率的电，它的 max 呢是可以去到两千六百瓦哦，啊，所以。 跟别的品牌相比的话，它还是有一个非常大的优势的，就是说它能够在啊、呃、提供很大电量、很耗电量的这些电器的一个啊、呃、电源。好、啊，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下啊，这个算是比较家用的、比较小型的一个吹风筒，一千一百瓦。好、啊，现在我们就开启这个 A A C 的这一个供电。好，看到吗？这个一千一百瓦的，我们开启。 1> 在一号的情况下呢，那它的耗电量呢大概五百多瓦。好，我们现在把它开成二号，哇，这一个瓦数呢输出呢直接变成一千多，而且可以看到这个进电量，你输入的这个電量呢瞬时变成一千六百了。好，所以呢其实它会根据不同的情况做这一个输入输出这样子的一个调整，所以这个呢就耗电一千瓦。 如果我们再把刚才那个耗电五百瓦的这样子的那个另一个吹风机同时放进去，同时打开会是一个怎样的情况呢？可能得对这个冰箱也是一个非常大的考验吧。好，首先开启那个这个低电量的、不营业的吹风机，好，耗电五百多瓦。 开启这个一千一百瓦的，然后呢、啊，总耗电量呢就达到这个一千五百瓦了，而且这个输入呢也确实变成了两千。输入呢，它也会做一个调整哦，它可以达到两千瓦这样子的一个输入哦，所以它是还是一个比较灵活的这样子的一个。 啊，会按照不同的情况做一个调整，这样子的一个输入输出、哦，蛮有趣的。好，其实在整个使用过程中啊、哦，我们完全没发现到这一个电池它的这个噪音哦，嗯，这是非常大的一个亮点。好，这个就是大疆的这个叫做 p o w 1 0一千的这个啊电箱哦，整体使用下来的感觉呢是非常可靠的一个就是电箱。好，它的显示呢大概是这样哦。 给大家再看一遍，对，就是有两种选择，快充跟慢充。嗯，但是呢，它都会随着啊实际的使用状况，它自行会做一个这样子的输入的这个电流的这样子的一个调整哦。它不一定会按照这个六百跟一千两百瓦的这样子的一个限制。像刚才呢，其实在使用两个啊吹风机的情况下呢，它就啊达到了两千的这样子的一个输入的一个电压。 好，这个就是开启的一个按钮啊、哦，有个绿色的显示灯，长按呢就可以把它关闭啊。但是现在目前是在一个充电的状况下，所以呢我就不关闭喽。好，我们再来看一看它附送的这一个包包吧，其实做工真的是非常非常精致的。好，看到吗？底下呢还有这样子的一个非常耐用的这样子一个橡胶的一个底垫。好。 这个包包呢，其实有一个非常大的亮点，就是说啊，你放在包包里面，这个电箱也能够正常的使用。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左右两边的这个通风孔，它都有一个这样子的开启的部分。好，而且呢，它上面的这个开口非常巨大哦，就可以很容易的就把整个电箱这样子把它放进去。 前面呢也有一个这样子的开口，就可以把这些所有的充电的这个板面透露出来，所有的线材啊什么啊都可以很好的做这个插入。好，所以就是说呢，整个电箱放在这个袋子里面也可以正常使用的。的后面呢就有一个非常大的这样子的一个收纳的一个空间，就是可以把一些线还没用到的线材呀放在里面哦。好，就有一个非常精致的这样子一个把手。嗯。 所以呢，它的材质都是比较厚的哦，里面都有一个海绵，一定厚度的这个海绵。嗯，底下呢，这个厚度呢，其实会更大一点。嗯，所以呢，可以为这个电箱做到一个很好的保护，保护。它的材质呢，看起来也是防泼水的哦，就是少量的水是不会直接进入到这个电箱里面的啊，所以是一个非常好的保护。 主要呢是做制作的非常精良哦，这些 logo 的打印都做的非常的精美，所以呢就是感觉非常有品质的这样子的一个产品。这个就是啊阿伦才非常非常喜欢的这样子的一个产品哦，大疆的 p o w e r 一千的这个供电露营的这个用电的电箱。好，最后呢也让大家看一看这个，啊、这个也是大疆的无人机哦。 就是说，这个电箱它送过来的时候，它的状况是这样子的哦，一个箱子，一个蛮厚实的一个箱子，然后呢，里面呢就是一个很厚很厚的这样子一个发泡，看到吗？上下两层呢都是一个非常厚的这样子很，很质量很好的这样子一个发泡。 就是说呢，在整个运输的过程呢，我觉得大家都可以放心，不怕这个啊电箱在这个运输过程有什么损坏喽、哦，因为它的这个包装还是做得很到位的，所以呢就可以配合啊，像这个大疆的无人机啊，哈、啊，这个电箱呢就可以做一个很好的啊高速的这样子的一个充电哦。 哎，下次有机会再跟大家分享一下大疆的这个 AA3 的这样子的一个无人机。嗯，但是呢，要啊评测这种无人机呢，其实是需要一些比较专业的这个数据，啊，所以阿伦才呢还、啊、感觉还没到那个 <laughs> 程度，嗯，不好意思跟大家分享喽。好，这里是阿伦才的生活为你带来录音用品开箱哦。今天开箱的是这个大疆的这一个电箱。大家喜欢我的频道的话，记得订阅、留言、分享、点赞哦。拜拜。 哈喽哈，这里阿伦才呢，在跟大家补充说明一下哦，这种 Power Station 呢，它的供电的这一种这样子的一个啊持久性，好，就像是这个大疆的 DJI Power 一千呢，啊，它的实际的电量呢是一零二四瓦小时，就是 Wh，哦、啊，就是说。 如果是 OK，有一个电器呢，它的它需要的这个电量呢是一零二四瓦的话，那么说这一个移动电源呢就能够提供它一个小时的这个电量。 但是如果有一些像比较耗电的，像啊热水器啊，就是煮水器，可能两千瓦的话，啊怎么说呢？就是说这一个移动电源呢，就能够提供大概半个小时的电源，啊，就是说如果啊五分钟煮一次，煮一壶水的话，可能就能够煮啊多少呢？煮六次啊，所以能有这么大的一个移动电源，只能煮六次的水啊，所以呢。 它的这些用电量就是大概用这样子的一个方式转换，嗯，再多一个例子呢，就比如说露营用的那一种啊，移动的冰箱，啊，所以它通常的耗电量呢是六十瓦，所以呢也是一样，一零二四除六十，60, 嗯，可能就是六六六三6六六三。 十，所以大概是十到就大概是二十个小时左右这样子的一个供电量嗯，因为呢这种录音用的移动电源它也不是时时刻刻都在运转的嘛，啊，所以可能，呃，我觉得可能呃一到两天这样子的话，甚至更长。 啊，就看这个你开关这个移动这个冰箱的这样子的一个次数咯，如果它可以保持温度的话，它的那里面的那个变压器就不需要运转的话，可能两到三天还是我觉得可行的。嗯，所以基本上大家就要有这样子的一个概念啊，就是移动电源的总体电量呢是一零二四 Wh，啊，就是能够提供一零二四瓦的电量长达一个小时。 嗯，但是如果你的啊器材的耗电量比较小的话呢，就用一零二四除以那一个器材的耗电量，啊，就可以得到能够为这一个器材供电多久多少个小时这样子的一个资讯咯。嗯，这个是啊稍微跟大家做一个讲解，好。